么都玩腻了，本来是这么想的，但被四个帅哥追求。不光有爽快的恋爱玩法哦，游戏中可以自由捏脸、换装脸色、定制专属造型、装修家园、收集宠物、打造温馨小屋，甚至还可以领养萌娃，体验养成的快乐。竟然有这么好玩的游戏！浮生未清歌，与你缤纷一下。